这是一条每小时2000瓶的分体式瓶装水自动灌装线，分为自动洗瓶机、自动灌装机、自动旋盖机、蒸汽缩标机四个单元。自动洗瓶机有12个工位，生产时将瓶子放到输送带上，瓶子将依次经过礼瓶转盘进入洗瓶工位，被瓶加加注，并在旋转轨道上自动翻转倒立。注满水后的瓶子进入旋盖工位后被自动套盖，旋盖头加注瓶盖下压并旋紧瓶盖。封盖后的瓶子自动回到输送带上，经过人工套标后的瓶子沿输送带经过蒸汽缩标机被自动缩标后进入包装工序。这是一条每小时5000瓶的3合1瓶装水自动灌装线，是将自动洗瓶机、自动灌装机、自动旋盖机三个单元合为一个整体的自动生产线。洗瓶机出瓶与灌装机进瓶共用一个礼瓶转盘，灌装机出瓶与旋盖机进瓶共用一个礼瓶转盘。生产时将瓶子挂在轨道上，用风机将瓶子送入有18工位的洗瓶机礼瓶转盘，瓶子逐个被瓶加加注，并在旋转轨道上自动翻转倒立，喷嘴定时向瓶内喷入纯净水冲洗内壁。灌装嘴下压封住瓶口，并吸出瓶内空气后向瓶内注水。封盖后的瓶子自动回到输送带上，经过人工套标后的瓶子沿输送带经过蒸汽缩标机被自动缩标后进入包装工序。3合1瓶装水自动灌装线还配有一个风机自动送盖装置。